上次考试的成绩呢，已经出来了，往后传一下。老师呢，并不反对你们谈恋爱，但身为学生啊，千万不能本末倒置，尤其是你们学医的。 将来都是要跟最紧要的、性命攸关的打交道，不要因为跟校草谈了恋爱呢，就把学习给耽搁了。我又没谈恋爱，我心虚什么？ 宋老师，啊,啊，人初，来，坐那儿吧。我出现幻觉了。 大家安静一下。任初呢，以后会来我们班旁听课程。现在准备上课。乔乔。嗯，换个位置，换位置，嗯。 罗安婉婉，你怎么回事呢？是椅子上有钉子吗？<laughs> 不要笑了，把书翻到一百零八页，第十一章。芒子在背呀，跟钉子也差不了多少。 这是什么？社会实践，社会实践是保研的参考选项，不会对你产生什么影响。啊，当然了，我们学校的社会实践主要是给孤儿院的小朋友们上辅导课，不适合你。你那忙着面试的眼神扫过来，不造成额外伤害就不错了。谁还敢让你辅导啊？我要重修社会实践，我不接受挂科，要不还是算了吧。你连笑都不会，给祖国的花朵们造成童年阴影怎么办？我会，嗯。 那你笑一个我看看。改天，改天是哪一天啊？你真要想去啊，周末多去校外走走，多跟陌生人交流，尝试着融入融入。 见鬼了！不知道是我视神经出现了问题，还是他嘴角抽搐，该去看神经内科了。好了，今天就上到这儿，下课。你不是上晚自习了？不了。 我先躲躲，啊。